首先亮相的一号马跃龙吉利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公马，骑师柯凯文 Kevin， 练马师董春红，马主陈宏伟。三号马一通超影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母马，骑师刘二端，练马师刘二端，马主是秦磊。七号马永强胜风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栗色公马，骑师迈尔耿，练马师何一鹏，马主李勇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十号马亚洲雄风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母马，骑师魏云中，练马师四十古龙，马主是张清贤。我们看一下十三号马左右攻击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栗色母马，骑师赵电话，练马师何一鹏，马主新加坡一冠。我们看一下二号马星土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母马，骑师陆永康，练马师陆汝文，马主是谭维维。我们看一下六号马冲击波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栗色公马，骑师张强，练马是刘代强，马主赵明松。八号马华语公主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母马，骑师奥白玉，练马是牛文广，马主华语马业。十二号马东兴王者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公马，骑师赵新刚，练马是张文亮，马主王卫东。看一下下一匹马，四号马极光，来自英国的三岁栗色公马，骑师孙杨凯，练马是陆汝文，马主是中国著名演员洪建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是九号马吉宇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母马，骑师黄建辉，练马是四十古龙，马主是玉龙马业。十一号马名望沉默，来自爱尔兰的三岁溜色母马，骑师田心华，练马是何阳寿，马主是侯兴建。好，我们看替补上场的十四号马美菊，来自英国的三岁溜色母马，骑师建国，练马是张明亮，马主是王卫东。好，今天亮相的最后一匹马是五号马一通月影，来自英国的三岁溜色公马，骑师秦朝辉，练马是刘二端，马主秦磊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十四号闸的永强上风是先出来了，然后是撞到了其他的马匹。现在我们看一下排在比赛最前面的就是紫色彩帽的四号马极光，领先优势现在是没有了，现在是黄色彩帽的一号马跃龙吉利排在比赛的最前面，接下来第三位的就是三号马一通月影，然后接下来可以看到是粉色彩帽的十号马亚洲雄排在了比赛第三，马匹开始过弯，现在排在最前面的还是一号马跃龙吉利，接下来可以看到排在外栏的就是四号马极光，两匹马差距在半个马一左，接下来还是粉色彩帽的十号马亚洲雄风排在比赛第三位，然后排在比赛第四位的是二号马东兴王者，现在两匹马的差距是在 1.5 个马一左右，接下来可以看到是六号马冲击波，再往后可以看到就是两匹马三号马一通超影和五号马一通月影，马匹过弯已经过了一半了，现在排在比赛最前面的依然还是一号马跃龙吉利，就是在一个马位左右，最外档的还是四号马极光，两匹马差距并没有拉大，现在那的蓝马匹还在找机会，三号马的一通超影已经赶了上来，最后的350米排在比赛最前面的依然是一号马跃龙吉利，最后的300米我们可以看到最外档的还是四号马极光，诗人之城的儿子并没有放弃，两匹马的差距已经越来越小，最后的250米可以看到最外档的是二号马东兴王者也赶了上来了，东兴王者现在排在比赛最前面，东兴王者的领先优势越来越大了，小镇风情的儿子现在领先三个马位四个马位，小镇风情的儿子东兴王者率先过终点，第二个过终点的是四号马极光，第三个过终点我们可以看到